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看到的新闻是人大代表呼吁习近平长期执政可以解决台湾问题。我实在不知道人大代表这个理论根据在哪里，一个只能扛200斤麦子的习近平，他能够解决台湾问题？别的领导人上台就解决不了台湾，靠习近平解决台湾怎么解决？是不是习近平炮轰台湾，把台湾变成一片焦土，宁愿台湾不长草也要收回台湾岛，是不是这样？一个只能扛200斤麦子的人能打下台湾？就凭习近平这样，他把台湾即使是收回来了，把台湾整个变成了焦土，你觉得习近平最终他就能够统治得了台湾吗？台湾的2300万人民就能跟着习近平走吗？这些人大代表用这种方式给习近平去吹捧他的连任，实际上是表现他们这一种奴才心理。他们管你习近平最终能不能解决台湾，他们不过是给习近平找一个借口，让习近平去作为他一人治党。本来中国是一党专制，现在变成一人专制，让习近平一人治党以后，给习近平一个无限的不受制约的权利。你们准备让习近平干什么？你们不就是把习近平变成斯大林吗？习近平他要统治中国要多少年？习近平希望统治中国30年。他统治中国30年，习近平的梦想是什么？是想在中国重建一个强大的苏联。你以为习近平他要走什么民主宪政？习近平会像蒋经国一样用专制去结束专制？你以为习近平会走新加坡李光耀的道路？根本都不是。习近平走的也不完全是毛泽东道路，因为毛泽东的威权习近平是要模仿的。但是习近平知道毛泽东那个年代是中国是很贫困的，在世界上面经济上是十分落后的，人民是属于非常贫苦的。习近平要走什么？习近平要走的是斯大林路线，就是什么？他要在东方重建一个苏联。他最羡慕的是俄罗斯，所以他说过，当年苏共倒台时候，他说整个苏共无一人是男儿。他想做这个男儿，做这个什么男儿？就拯救苏俄的男儿。他要在东方重建俄罗斯，重建强大的苏联。他要把斯大林式的苏联要建成经济上要属于世界第二。他今天他可以已经把 GDP 拿出来去衡量所谓经济上的第二。第二个，他在军事上要压倒美国，要建世界第一。也就是说要恢复苏联曾经跟美国在军事上能够抗衡，经济上在全球能够做的第二。那么他做到这一步，他就要造成全球的恐惧。这是习近平从小他就崇拜的斯大林的这种现象。习近平心里面怀揣的梦想不是毛泽东的梦想，就是斯大林的梦想。他要做到毛泽东、斯大林、马克思加秦始皇，他要把这几个人合二为一。但是习近平志大才疏啊，他没这个能力啊。他总希望把中国变成一个恐怖的无产阶级专政的专权，他需要把中国变成一个什么？他要消除腐败，他是不允许贪官们个人贪，但是他会用毛泽东和斯大林在时候给国家领导人和各级领导人一个巨大的权力，用权力占有财富，把大量的国家财富用公摊，用公摊的形式，让这些权力所有者和这些权力的大小爪牙们，再用公共贪污的方式，变成了个人占领国家财富。比方说毛泽东，他虽然讲起来他没有什么钱，他不给自己领多少工资，他一生都不摸钱，但是毛泽东有多少行宫，毛泽东有多少女人，毛泽东自己个人花费一年要消耗多少国家的公款。那么毛泽东是这样，请问中共的各级领导人他们每个人是不是这样？虽然毛泽东那个年代讲起来没有个人太多的什么贪污，但是这些人他们所有的吃喝用，包括他们儿女获得的权利，全部是这个国家和这个体制把他们全部包下来了。中共的高级领导人，他们无论是个人带全家到外面去度假，还是他们自己去疗养，以及他们个人的吃喝用，全部是公款报销的。他虽然他没有把财富拿回家，自己把人变为自己的私人财产，但是他用大量的公款消费把国家的财富侵吞。习近平要恢复的是这条路啊，所以说他给自己加强这个权威，他不断地清洗他的反对者，他的目的就是要向斯大林靠拢。习近平不断地巩固个人权威，进一步清洗中央和军队的不可靠者，他的借口是反腐败。这和斯大林大清洗一样，斯大林当年的借口是反革命，但习近平用的是反腐。斯大林在他自己清洗的那个阶段用的是赫鲁晓夫的主要领导叫叶诺夫，后来是贝利亚。
斯大林在肃反期间，叫肃清反革命期间，斯大林把苏共十七届的中央委员80%的给斯大林杀掉，苏共的将领、军以上的将军90%给斯大林处决。那么习近平，你可以看到，他从十八大到现在五年来，加上马上十九大，未来的这么四五年，可以预见，在今后的这几年内，共军的上将和中将将会有100多号人在陆续进监狱。那么军队的高层将会被习近平全部换成自己人，同时中共的这些将军们，你们不造反，你们就等着坐牢，或者像张扬一样自杀，你们不敢起来起兵反抗习，你们就等着习来消灭你。马克思和恩格斯写《资本论》时候，马克思和恩格斯都只有20几岁，他们俩人就在家里面闭门造车搞出了那么一个乌托邦的理论，但这个理论居然今天被中共写进宪法，变成中共的指导思想。可以讲，共产主义无论从理论到实践都是反人类的。苏联所进行的共产主义的理论和实践，这么多年来，他们就是用暴力革命抢夺人类文明成果，泯灭个人良知，以及他们压制所有人的人性。中共最擅长的就是暴力革命和他们的欺骗和压榨。中共统治这么68年以来，科技没有任何创新，造不出任何一个正常的巨型的能够飞行的民航客机。航天技术中共搞了这么多年，花了那么多钱，用了那么多所谓的科学家，他们不如美国一个马斯克，都不敌美国的一家私人公司。中共的一艘航母是从乌克兰买过来的一艘这个已经报废的一艘战舰。中共的所有的飞机，它的引擎都是引进于苏联。所以呢，中共有什么进步吗？那么我们看新加坡也好，台湾也好，他们都是威权体制。但是他们威权体制，他们的人治程度远远低于中共。他们这个人治和他们的威权仅限于在政治领域，他们在经济领域和文化领域很少利用强权和专制来统一。台湾的转型和新加坡的转型，他们的法治都不是能归功于他们的统治的。他们无论他们在政治文化领域，还是包括他们的政治领域，都有强大的反对党和反对者存在。中共有吗？世界上有很多人的理论讲说，世界上最好的国家都是一批聪明的精英者制造设计出来的。美国也是这样，新加坡也是这样。那么对于这些国家，他们能够发达，是因为就是有一流的这些知识精英给国家做了设计，包括美国，包括新加坡，我不否认。但是美国也好，新加坡也好，他们这些优秀的这些高层的这些智慧设计者，他们都是接地气的，他们都是跟人民结合的。在中国，你谁能够拿出习近平他这个团队，能证明习近平他有美国这些创立者的智慧，他有新加坡这些创立者的智慧？任何人的智慧都是比较出来的，是竞争出来的，是血与火考验出来的，绝不是自己吹牛逼吹出来的。习近平现在的智慧，这种挑200斤担子十里不换肩，都是靠他自己吹牛，撸起袖子大胆干。他干什么？习近平讲的共产主义就是乌托邦，他要做的中国梦就是习近平个人的帝皇梦。推动中国进步绝不仅仅是靠几个精英，我不否认精英是可以启蒙大众教育的，精英是站在群众前沿的。中国的社会现在需要精英不断去启蒙，去能够唤醒中国现在还在麻醉中的人民。因为任何精英如果脱离了民众，仅仅率领着精英政治，这种不接地气的这种政治是不会成功的。因为精英们的良好愿望如果被群众忽略的话，就会变成负面的，甚至是毁灭性的力量。中国的老百姓需要启蒙，他们在中共执政下的百姓被长期的麻痹，被长期的洗脑，中国的百姓已经属于叫做棒打不绝，针刺不痛。大家可以看到，驻马店曾经发生过一个年轻的女性，她在过马路的时候被一辆汽车所撞，当她被汽车撞了倒下了以后，所有的汽车和行人，包括过马路的骑自行车的人都绕她而去，没有一个人打110报警，没有一个人试图给她施救，更没有车子愿意挡在前面去阻挡别的疾驶而来的汽车来保护这个弱者。所有人的冷漠和旁观导致了这个女性被第二次碾压。中国社会现在就是这样，在习近平开历史倒车的车轮下，所以碾压的就是中国现在全体的中国人民。当一批一批的人倒在这个车轮下之后，别的人是很冷漠的观望或者绕道而归，他们总认为倒下那个车轮的不是我，但是他从来没有考虑过下一个倒下的会是你。
所以中国人每一个人都免不了会一个又一个轮流的倒在中共的这个开历史倒车的这个车轮下。中国人个人都非常有智慧的，但是当你把这些个人智慧把它加起来的时候，就是两个字，愚蠢。因为中国人和中国文化的悲剧，在千百年来，只要是群体性的，只要是群体性的活动，个人智商就降到最低。因为每一个人在一个群体中，他就要拉低自己智商去凑别人，然后不管自己同意不同意，最后为了这个整体的利益，他最后降低自己的智商，然后去跟着人一起拥护、欢呼、支持。所以习近平也好，毛泽东也好，斯大林也好，就是在这种麻木愚昧的这种拥护中，他们不断地去扩张他们个人的野心和他们的权利，最终他们的权益在没有任何制约和没有任何监督的情况下，最后一发不可收的就是他们饿死几千万人，他们斗死几千万人。按毛泽东的话，就是八亿人民不斗就行嘛。共产党的哲学就是斗争的哲学，有一句话叫做战天斗地，这就是毛泽东的哲学。毛泽东一天不斗，他一天就睡不着。毛泽东怎么斗？毛泽东是以斗争起家的。当年在井冈山，他上了山以后，马上就把井冈山原来的占山为王的张祖和袁文才想设计杀掉。毛泽东在井冈山的这个道路，他到了延安有如法炮制。今天的千年明君习近平从哪里来的？他不是习仲勋生下来的吗？习仲勋在没生习近平之前，可多次在延安面临着灭顶之灾。习仲勋曾经是刘志丹手下的主要军官，毛泽东去延安是因为刘志丹给了他打开了欢迎之门，他才到了陕北。到毛泽东到了陕北，看到刘志丹那么大的威望，他知道一定要把刘志丹拿掉。那么怎么拿掉刘志丹？开始搞延安整风运动。毛泽东利用延安整风运动，把刘志丹的手下很多人都打成了反革命，对他们进行屠杀。毛泽东谴责刘志丹是右倾机会主义路线，上纲上线地为他定，把他定性为消灭红军而创造根据地的一个反革命，污指他的刘志丹的二十六军内部藏着大量的奸细。所以包括习仲勋在内的所有的奸细，在瓦窑堡的时候就被关到瓦窑堡的监狱里面。按照习仲勋的回忆，连这个活埋他们的坑都已经挖好了。习仲勋就是多次有可能被拉去活埋的情况下，最终侥幸给他活了下来。而刘志丹和刘志丹的部下大量的人被毛泽东以整风的以延安整风的名义抓起来，冤杀了很多刘志丹的部属。后来是因为毛泽东他感觉到刘志丹已经愿意服从他，这个时候毛泽东换了一副面孔，他下令开始放人，把刘志丹底下归顺的那批人就不再杀害了。那么同时毛泽东还双模作样的说肃反是错误，他不但没有去承担他任何杀人的这个责任，他相反用他所谓平反而去变成了刘志丹和被这个释放出来人的恩人。习仲勋是在这种情况下逃过了他的第一劫，但是刘志丹因为深得人心，毛泽东非常不放心，所以毛泽东又安排了新的计划，以后打发刘志丹率部去东征。在刘志丹东征的过程中，有一次和阎锡山的部队发生遭遇战，最后的报告说是机关枪在扫射进攻红军的同时打中了刘志丹的心脏。毛泽东他利用刘志丹在陕北人民的崇高威望，他为他搞了个隆重的葬礼，并且把宝安县改名为志丹县，以资永久纪念。他亲笔提写了题词，当让别人都认为毛泽东对刘志丹是多么的好。但是呢，刘志丹死的时候只有33岁，对于他的死因很多人都非常有疑点的，因为所有和刘志丹一起参战的这些将士们根本就没有看到刘志丹在冲锋的队伍里面，他既不在交叉的火力点里面，也不在冲锋的队伍里面，他是离现场有200多米远的一个小山头上观察战事，那怎么他就会被打死呢？那么刘志丹死的时候，他的警卫员都被支走去找医生，只有毛泽东派去的那个政治局的特派员可以跟刘志丹在一起，是这个人去看了刘志丹的伤口以后，然后他向中央汇报，明眼人一看这个子弹就不是从前袖口打进去的，明明是从后背打进去的。很快刘志丹的两个部属，一个叫杨奇还有一个叫杨森的人都莫名其妙地在战斗中被击毙了。所以说刘志丹的死是绝对是一个谜案。中共建政以后，刘志丹的弟弟叫刘景范，他的夫人叫李建彤。李建彤曾经在中国地质科学院担任党委副书记，非常喜欢写作，所以他在50年代他专门这个创作了一部小说叫刘志丹，到62年时候才脱稿。他脱稿了以后，这部书马上被康生当作大毒草交给了毛泽东。
毛泽东根据康生的报告，在中央全会党把刘志丹定性为反党小说。毛泽东有一个话说，利用小说反党是一大发明。毛泽东讲过这个话以后，就揪住了这个刘志丹这部小说的黑后台，谁？就是习仲勋，把习仲勋、贾托夫、刘景帆全部打成为反党集团，彻底查办，而且一网打尽。1962年，习仲勋就是因为刘志丹这部小说被定性为习仲勋反党集团之后，习仲勋从此有18年是在劳改营刘鹏和被监管以及被中共剥夺他的政治权利和政治迫害中度过的。习近平就是在这个过程中长大。因为刘志丹这个案件，中共一共牵连陷害了有6万多人，先后有6000多人被杀害。习近平就是在这个环境中长大的。所以说习近平他从小受到迫害，但习近平是斯德哥尔摩症受虐狂里面最大的、最暴力、最疯狂的这么一种人类。所以说习近平他最崇拜的是毛泽东，他最崇拜的是斯大林。只是历史有一天给习近平获得了权力以后，习近平他选择了他自己来成为加害者，他要你们成为斯德哥尔摩症受害者，而施加斯德哥尔摩这个权力和这种魔力的就知道习近平本人。习近平今天他所强加给中国人民的都是无尽的枷锁，对习近平认识不清楚，还需要什么拥护习近平，甚至把习近平吹捧为什么千年明君的人，都是帮着习近平的维稳。习近平注定要把中国人民推向深渊。如果今天我们还有人认不清，还仍然为习近平唱赞歌的人，就是在中共统治下奴才中一代又一代繁衍的那些斯德哥尔摩症的患者。这种梦如果你做不醒，那么你就会永永远远地被奴役下去。有很多奴役症爆发的人，包括号称什么当年参加过六四的人啊，说是现在搞的全民共振就是忽悠国内人送死啊，上街就意味着送死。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智商什么脑筋，上街就意味着送死吗？我们号召的上街没有要求你打标语，没有要求你穿特别服装，没有要求你喊口号，不过是叫你去散步，不过是叫你搞造成人群聚集，你就会死吗？啊，这就是忽悠你去死吗？如果说没有一次又一次的人群聚集，等到下次你想聚集的时候，人家敢去聚吗？不是让大家去打多少标语，喊多少口号，然后把自己送到中共的这个炮膛里面去。很简单，你只是选择一个时间大家聚集，你去散步你觉得很有危险吗？你觉得你到广场上散步就会被共产党立即去抓捕吗？但是如果每一个人都去散步，形成大规模的人群聚集的效应，中共会什么？中共就会恐慌，而中共不知道该抓谁好。如果这种聚集一次退去再来二次，二次退去再来三次，在每一次狼来了狼来了的过程中，帮警察疲于奔命，最终当警察认为哎呀，他们跟上次一样，不过就是这么聚集，反正人群聚集多，也没人敢喊口号，也没人敢去这个叫什么拉标语，没人敢打横幅，我们这个他们聚集就聚吧。等到10次100次的这种聚集形成了，每次有事大家就敢于聚集的时候，总有一天会爆发出敢打标语、敢打横幅、敢喊口号，而那时候共产党就来不及了。如果连这么浅显的道理你们都不懂，还在那攻击，那我只能讲你没有政治智商，或者说你不是要没有政治智商，你是在帮共产党维稳。对于这样的人，尤其那些自称还参加过什么六四，还是在中国搞过什么民主运动的人，你该洗洗睡了。你根本就不懂什么叫做政治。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讲到这里，谢谢大家。